喂，有病啊，打来不讲话，挂咯。等一下，是我啦。哪位啊？没名没姓的，谁知道啊？关强尼。嗯，干嘛？嗯，没干嘛，我打错了啦。哈？我。喂，关强尼，找我干嘛？我就说我打错了嘛。最好是有话快说。哦，那个，哦，我是要问你啊，那天那两个男的还有没有再去找你麻烦？哦，你说那天 K 你那两个、啊？是追打你的那两个，好不好？没有哎、欸，他们应该吓得躲起来了吧？说的也是哦，遇到你这么恰北北的人，要参与一点，知道就好。哎，小姐，那热水帮我清一下。哦，好，马上来。哎，我要忙，我跟你讲哦。你现在在 KTV 哦，真的好吵哦。哦，我又换工作了，我在酒店上班。啊？我是酒店小姐。你真的很会骗人呢、欸。去忙了，拜。拜拜。最好有酒店小姐长得这么像太妹啊。哎，欢迎光。有没有什么吃的、啊？我在跟你讲话哎、欸。哎、欸，你这妈宝装什么酷啊？你这几天为什么都没来？我来不来干什么事啊？你是不是又跑去偷东西？哎、欸，你会不会管太宽啊？算了算了算了，我刚下班很累，懒得跟你在这边演偶像剧。再见。哎、欸，你不要走啦！快吃吧。笑屁啊！哎、欸，你以后不要偷东西了啦。如果你想吃东西，来便利商店找我就好了。偷东西真的很不好哎、欸。看啊，如果你又像上次那样被那个先生发现，被送到警察局怎么办？你真的很娘们，简直是逼我妈。我在想啊，如果我是你妈。我也会真的很不希望看到我女儿靠偷东西过日子。而且啊，就算你没有亲人，你也有很多关心你的人啊，像那个育幼院的老师啊，对不对？你怎么知道育幼院的事？我怎么知道？反正我就是知道啦。还有啊，那个叫你燕子姐姐的小女生啊，她也很关心你啊。还有啊，还有我啦，我也很关心你啊，是朋友那种关心哦。对不起啊。干嘛对不起啊？就偷了你钱包。没关系啦，反正里面也没什么钱啊。不是没什么，是根本什么都没有。哎、欸。我是大人有大量，好心原谅你耶。你怎么讲话这么机车啊？总之，我以后不会再偷东西了。实在是被你唠叨到怕了。知道就好。这些剩下的你慢慢吃，不要又噎到了。哎、欸。
再动手动脚，信不信我砍断你的手？你，明天多带点水果，真是你。吃什么水果啊？快把废嘞！不过他刚刚是不是说他明天还会再来？